我们鉴定啊，有时候你看我们好像很快，比如说一分钟就你下结论了，对，实际上是有多少年的基本功。嗯，咱们拿的这个呢叫明清瓷，元代以上的就算是高古瓷了。这种明清瓷怎么鉴定呢？第一个我要看胎，第二个要看釉，第三个呢要看这个用的这些材料，各种材料，第四个呢要看这个画工的这样一个画的好坏，画的风格，画的技巧，画的什么，底款什么样，器型什么样，工艺就是包括总的分量，咱们叫手头，对，老化痕迹，还有总体的一个印象来断定。那么我现在跟您说了哈，漂亮的东西不一定是倒带的，倒带的真东西一定漂亮。从胎上来说呢，会细了一点，就是现在的瓷土的研磨啊是现代化的高速的研磨，颗粒非常细。这个釉面是有这么问题，就像我这个2004年买的，形成了皮壳包浆，这全是自己揉出来的，不是油炸的，不是上的漆，就是比喻这个明白了吗？知道。从画工来说呢，虽然我说很漂亮，但是这个石榴画的还是有点差一点，不是很生动的，就是有点匠气。我可以跟你讲，这个款儿仿的是不错的，而这个人可能有一点书法的底子，仿的基本上可以达到8分像。器型呢，肚子大了一点，这个脖子呢，如果再稍微长一点，就感到会更舒服一点。所以呢，这个是一个做的比较漂亮的，还是现代的一个仿品。